想起他为我煮白粥的样子，我真是太幸福了。找到鞋子了。姐妹帮化的妆怎么这么容易脱妆？都过去了，那时候我们都还年轻。他这是真性情，我只当他是兄弟。哎呀，如果我们真有什么，也轮不到你呀。哎呦，怎么还有婚闹啊，吓死老娘了。这是刚刚在门口收的礼金，我只是帮新娘先拿着。我本不在意这些的，只要能和他结婚就很幸福了。小美，只要你答应我，我们这就逃婚。我将来一定会对你好的。往后我们就是一父一母的好兄弟了，我会照顾好小美的。闹洞房了，闹一闹更喜气嘛，我们那习俗就是这样的。新婚配新床，早生贵子。